一个父亲工作很忙，每天起早贪黑，答应了女儿很多次要陪她去游乐场玩一天，但就是抽不出时间，不断的推迟。这一天，女儿实在太委屈了，就问爸爸：“你一天能挣多少钱？这是我的压岁钱，能换你陪我玩一天吗？”看着女儿手上皱巴巴的几百块钱，父亲惭愧地低下头，陷入了沉思。问你一个问题，如果有1万块钱和1天时间，让你选择，是选择1万块钱呢，还是选择1天时间？我想绝大多数人都会选择1万块钱。为什么？因为你的1天时间不值1万块钱。有些人没有时间娱乐，没有时间陪伴家人，每天朝9晚5，努力上班，忙忙碌碌的工作，辛苦1个月，到月底却拿着少得可怜的薪水，却发现很多人还经常聚会，到处旅游，开着好车，住着豪宅。于是开始怀疑，他们是怎么挣钱的？他们是不是都运气很好，都是含着金钥匙出生的富二代？慢慢就开始抱怨社会的不公，抱怨为什么自己不是富二代。但是你有没有真正的反省过，是不是自己哪个环节搞错了？别急，看完这个视频将会重新建立你的价值观，让你对时间有更深层次的认知。看完后并领悟到其中的精髓，相信会给你的工作和事业带来突破，让你也能像有钱人一样的生活。其实我们从小就在书中学到1寸光阴1寸金，寸金难买寸光阴，但我们只是浅显地理解到时间很珍贵，并没有真正了解这句话其中的价值所在，那就是时间虽然可贵，但时间是可以买卖的。世界上最公平的事就是每个人一天都是24个小时，每个人的时间都不够用，但是有的人知道自己时间不够用，就去买别人的时间，而有些人却只会卖自己的时间。我们出社会之前在学校里学的各种专业，实际上就是为了提升自己的时间价值，等毕业后能卖给老板一个好价钱。卖时间是很正常的事，基本每个人都会卖自己的时间，但可悲的是，有些人卖掉时间后却不去提升自己的时间价值，出了学校之后就停止了学习，每天忙忙碌碌，都在用时间换钱，追着钱跑，好不容易换点钱，又要生活开支，结婚、买车买房、还车贷房贷等等。当钱不够的时候，就卖更多的时间来弥补，就这样陷入一个恶性循环。等回过头来看的时候，发现时间不够卖了，自己都不属于自己，全卖给了别人。穷人用时间换钱，富人用钱换时间，这就是穷人和富人的区别。那该如何打破这个恶性循环呢？首先学会把时间价值最大化。举个例子，一个健身教练靠销售自己的健身服务来换取报酬，服务费1个小时100块钱，只要客户买了，他就要为客户服务1个小时。这样即使他在努力，一天也只有24个小时可以卖。那有没有方法把1个小时的服务卖给更多的人呢？当然有的，把要买服务的人聚到一起，同时教他们就可以了。这样又有地点的限制，那如果用视频直播的方式，是不是就可以突破地点限制了？然后把健身的技能做成课程卖给别人，是不是就突破时间限制了？在卖课程的同时，顺便组合卖健身器材或健身食谱一起打包卖，这样是不是延伸了他的时间价值？当可以把自己的时间价值最大化后，就可以买别人的时间了，因为他能利用100块钱每小时买一个健身教练的时间，为自己挣更多的钱，然后继续买更多人的时间来为你挣钱。当你悟透时间复利的思维后，你就会明白，财富只是一个数字，时间才是你最珍贵的东西。《富爸爸》这本书里有一句话，不要为钱而工作，而是要让钱为你工作。当你真正做到让钱为你工作的时候，你就成功了，成为别人羡慕的对象。说到这里，肯定会有人开始吐槽，说的那么简单，哪有这么容易做到？我想说，其实并不难，难的是很多人根本不愿学习和思考。要让自己的时间更值钱，首先就是要学习，而看书是最好的学习方式。一本好书是作者一生的精华总结。但是现在很多人不爱看书，一本书翻不了几页就不想看了，有的甚至看不了几分钟就睡着了。所以我强烈建议你一定要关注才知道，因为我们会把看过的书、学过的课、
精华整理出来分享给大家。我们主要为大家分享关于财商思维方面的资讯，希望能给大家带来思考和启发。授之以鱼，不如授之以渔。我不会教你怎么做，只会教你怎么思考。只有提升自己的商业思维，学会成功人的行为模式，才会为之受用。这样无论做什么事，都会让你有条不紊，比别人做得更好。一个人的时间观就是他的财富观。你对时间的定价决定了你的收入上限。生活是很狡猾的，它会在日常琐碎中用一点点蝇头小利，骗你把最值钱的资产轻易浪费在一些意义不大的事情上。不要让你的时间、你的资产在一件一件不起眼的小事上流逝，就像一个渗水的袋子。对于很多人来说，时间是最价值连城，也是最容易被贱卖的资产。举几个例子，在租房的时候，有些人最优先考虑的是房租，为了便宜1-2千块的房租，宁愿住得离上班的地方远一点。为了节省生活费，有的人会选择自己买菜做饭。双11的时候，有人会花大量的时间找人助力，以获得更多的优惠。这些人往往忽略了一个更有价值的东西——时间。便宜下来的1-2千块房租，其实是牺牲你的1-2个小时通勤时间为代价换取的。一周节省的几百块伙食费，背后是你每天在厨房花1个多小时人工省下的。而双11优惠的几十块钱，何尝不是用你的休闲时间兑换的？你有没有想过，你的时间到底值多少钱？这些生活中的蝇头小利会逐渐蚕食我们最宝贵的资产——时间，而我们还沾沾自喜，以为占到了便宜。很多人习惯以金钱为标准来决定一件事怎么做，却很少有人以时间为标尺去衡量到底值不值得做。事实是，你如何定价你的时间，你就拥有怎样的人生。工作的本质就是卖时间，其实工作的本质就是卖时间。不同的人售卖的形式不同，售卖的价格各异。上班族们把时间卖给老板，心理咨询师把时间卖给患者，老板和创业者们则是买卖别人的时间。一个人要提高自己的收入，往往有3种途径。一种是出售更多的时间。举个例子来说，除了上班8小时，你可以利用下班后的时间赚外快。一种是提高单位时间的价格。提高单位时间的价格，可以通过提高专业能力和服务质量的方式，也可以通过消除中间商的方式，例如成为自由职业者，跳过公司，直接将时间售卖给甲方。还有一种是改变时间出售形式，将同一份时间无限次出售。譬如成为线上课程的主讲人，或者成为企业培训师，可以将同一份时间出售给多个人，卖得越多，成本越低，利润越大。所以一个人的时间观就是他的财富观。你对时间的定价决定了你的收入上限。随着年龄增长，职场人要尽量减少第一种收入方式的比重，因为通过出售更多的时间来换取更多的收入的方式，门槛低，竞争力小，可替代性强。网上有人问过一个问题，为什么35岁对于职场人来说是一个坎？因为35岁是一个节点，你的精力在衰退，你不可能跟刚毕业的年轻人拼谁更能加班，谁更能吃苦。这时候如果还依赖第一种方式的话，就会被拿来和年轻人对比。显然，从熬夜和吃苦这个角度来讲，35岁的职场人性价比并不高。我们的职业规划路径其实也可以理解为，你想把你的时间卖给谁？什么价？如何卖？当你处在第一种收入方式的时候，你要做的就是尽可能提高自己的专业能力和服务质量，提升单位时间的议价能力，以及努力尝试和发掘将时间无限次出售的方法。因此，这种时候，我不建议出售更多时间来换取更多的报酬，因为这种方式其实是在将时间贱卖，无法收获有意义的成长。大3的时候，我曾和室友一起去外面找兼职，发过传单，卖过商品，做过信息录入员。这些工作不难，容易上手，一天可以拿到100元。但做了一段时间之后，我发现除了知道赚钱不容易以外，没有学到任何东西。
所以，越是处在只能售卖更多时间来提升收入的阶段，你越要学会延迟满足，将时间投入到可以帮你提升单位时间价格的事情上，提升软技能、阅读、学习专业知识和高手交流等，才有机会摆脱穷忙的状态。2. 成功人士的时间颗粒度都很变态。刘润曾讲过一个故事：2002年，比尔·盖茨到访中国，在北京香格里拉参加一些重要会面。微软中国的同事们为了他的到来，一遍又一遍测量，从电梯口到会议室门口要走多少步，几秒钟。刘润当时就在现场，目睹每个会议室都坐着一位等着他握手签字的重要客人。盖茨来了之后，一个房间一个房间的握手、签字、拍照、离开，几乎分秒不差。为什么要搞得那么麻烦？因为比尔·盖茨的时间颗粒度用秒来计算。时间颗粒度就是一个人安排时间的基本单位。一个人的时间颗粒度越细小、越密集，他对时间的感知度越敏感，他的成就也就越高。之前看到过一个段子，如果巴菲特走在路上，看到脚下有100元，他应不应该蹲下身去捡？答案是不应该，因为巴菲特的1秒钟的价格早已超过这个数。2010年，在伯克希尔的股东大会上，巴菲特说道：“高盛每秒钟给我们支付15美元，滴答滴答滴答，手表的声音变得如此悦耳。”为什么有那么多人愿意出高价拍下和巴菲特共进午餐的机会？你有没有想过，真正贵的是什么？是在高档餐厅点的午餐，还是媒体曝光的机会？都不是。真正贵的是巴菲特的时间。很多成功人士在时间上面都极度吝啬和抠门。这些人非常保护自己的时间，厌恶浪费自己时间的人和事。脸书创办人扎克伯格也不例外，为了节省时间，每天都穿同样的衣服。扎克伯格曾在媒体面前坦言：“我希望自己的生活尽量简单化，我不希望把时间浪费在无意义的选择问题上。”越是成功的人，越是重视自己的1分1秒。时间颗粒度的本质就是时间利用效率。所以我们要做的就是2点：一是保护并捍卫你的时间，二是尽可能提高你的时间利用效率越高，将时间发挥的价值最大化。3能用钱解决的，别用时间解决。很多人都是以金钱作为计量单位来衡量一件事要不要做。例如，工资高但工作需要超长待机，和工资没那么高但从不加班，怎么选？你是选择自己做饭费时间但省钱，还是点外卖省时间但费钱？是要住得远但房租低，还是要住得近但房租高？衡量事物的标准不同，做出的选择也截然不同。如果你是以金钱作为标准的话，那么你会选择前者；如果你以时间作为标准，那么显然会选择后者。两者的区别在于，前者用时间换钱，后者用钱换时间。我很少自己买菜做饭，从洗菜、做饭到洗碗，前后需要花掉2至3个小时的时间，但是真正坐下来吃饭，10分钟就能够吃完。所以对于我来说，做饭实在是一件性价比非常低的事情。这2至3个小时的时间里，我本可以做很多事，阅读、写作、复盘，但因为做饭挤占了我本可以用来提升自我的时间，所以我喜欢叫外卖，只需要几十块就可以帮我省下至少2个小时，是不是很划算？这个时代最大的好处就是只要你肯出钱，总有人愿意帮你节省时间。譬如家务活这个事情可以外包给家政人员，这样周末的2个小时就可以用来做其他高价值高收益的事情。所以不妨将一切用金钱衡量的思维方式换成一切以时间为中心的思维方式。这个事情需要花费多长的时间？这些时间如果用来做其他事情，会不会有更高的收益？虽然这件事情单位时间价格也不高，但后期会不会有更有想象力的回报？生活中能用钱解决的，就尽量别用时间解决。如果你看重时间，你的时间就会越来越值钱。相反，
如果你贱卖时间，那你的时间只会越来越廉价。4、时间的短期变现和长期收益。吴军曾讲过一个故事，那个时候吴军在读大学，经济条件一般，有很多时候都想离开大学去挣钱，但是一想到自己那样做的话，学术水平就达不到世界一流水平了，于是耐着性子坚持完成了学业。而在当时，周围不少人都因为受到各种诱惑，半途放弃学业，离开学校。虽然那些半途离开学校的人也找到了安稳的工作，但是吴军认为，他们大部分人一辈子所能触及的高度，基本上在那个时候就被限制住了。而吴军呢，因为忍住了将时间短期变现的诱惑，反而有了更大的发展和成就。时间有时候像一个藏在地下的箱子，当你急于把它挖出来的时候，你只能得到几枚硬币。但如果你愿意用心守护它，等到了时候，它就会回馈给你更多的惊喜。这个过程有2种截然不同的心理，一个叫风险厌恶，一个叫延迟满足。这2种心理决定了人们采取什么样的时间收益策略。厌恶风险的人选择将时间短期变现，例如用来赚外快。延迟满足的人选择将时间持续投入在某些重要的事情上，这个事情不会马上产生收益，不过如果你愿意耐心等待的话，它就会带来更有想象力的回报。然而，一个人是很难用短期方法来达到长远目标的，所以越是厌恶风险，越只能接受及时满足的人，便越难坚持实现自己的长远目标。在这里跟大家分享提高时间效率的3个方法。1、认识时间黑洞。时间黑洞顾名思义，它会永无止境地吞噬你宝贵的时间。比如你去逛超市，计划买点水果，原计划20分钟搞定，结果走进超市后开始被各种琳琅满目的打折商品、新品、油炸食品吸引，思维不由得飘散，要不再买些明天的早餐吧，这是超市时间黑洞。比如你在家看了整整1个小时的文件，打算休息一会儿，于是打开抖音开始刷短视频，刷到了新出的电影、电视剧，好像正在直播带货的商品也不错，于是看得津津有味，等看完的时候已经是23点多，结果工作了1小时，休息了2小时。我们现在遇到最多的就是网络时间黑洞。比如早晨刚刚坐到办公室，水倒好，电脑打开就可以开始一天的工作了。不过别着急，先打开微信看看谁给你发了信息。哦，是一个朋友给你发来的一篇文章的链接，是关于最新电影的评论。看完页面最下方网友的评论后，开始搜索女主角的相关介绍。看完之后立即在网上寻找这部影片的片源，恰好看到网友的剧透，忍不住再刷刷，结果等到再次想到工作的时候，已经到了午饭时间。我们一开始是出于非常单纯并且单一的目的逛超市、看抖音、找资料，而最终却花费了大量的时间。为什么会这样？原来时间黑洞的产生源于大脑喜欢做简单事情的特点。你刷朋友圈和写报告哪个更简单？当然是刷朋友圈，所以大脑会更倾向于做这些。而在这个过程中，我们的时间都被吃掉了，自然效率很低。2、记录时间日志。我们的时间之所以被吃掉，在于我们放弃了主动掌控时间的权利。人生没有下脚料，每一段时间的运用都有它自己的意义。主动时间和被动时间之分在于，做事之前有预期，并且追求预期的结果，这就是主动运用时间，否则就是被动运用时间，而时间黑洞就是指被动时间的集合。所以要想揪出时间黑洞，就要清晰明了地知道自己的时间去哪儿了。避开时间黑洞，找到高效时段的法宝是记录自己的时间日志。要管理时间，得先知道它是怎么花出去的。时间日志就像是我们记录自己的支出一样，忠实地记录我们的时间都花费在什么地方。具体怎么做啊？按照时间、预期结果、实际结果是否达到预期制定时间日志。1、每隔1小时写出下1个小时计划做的事情。2、1个小时结束之后记录下结果。3、坚持1整天。记录时间日志的好处： 1、提醒你珍惜时间； 2、分析自己时间的投入与产出；
3、找到你的最高效时间段。要想在职场跑得快、效率高，不只要低头工作，还要盯着远处。3、形成自己的工作法则，认识时间的去向，记录时间的使用情况，是为了帮助我们形成一套属于自己的处理日常事务的方法，它会让我们的人生变得高效和井井有条。当你的职场生活被大量琐碎事务充斥时，不妨试试这个工作4步法。第1步，将所有的任务放进工作栏里，不论是谁在什么时候交给你的任务，统统放进工作栏里。第2步，将可以置之不理的任务清除掉，将必须在某天处理或者必须转交别人处理的任务拿出来，将那些可以在2分钟之内完成的任务立即完成。第3步，将需要在特定日期处理的事情写进日程表，将需要被人处理的事情立刻转交，并且设置到期提醒，将需要现在处理的事情摆在办公桌上。第4步，在自己最高效的时段做最重要的事情，其他事情也要做合理安排。时间是一种通用货币，能力、成就、财富都可以用时间来兑换，但你要记住，时间是有限的，而且它只能被兑换一次，一旦出手概不退换。所以每个人都要考虑清楚，你要如何出售你最宝贵的资产——时间。时间是我们最宝贵的财富，绝大多数人都是非常辛苦地做好自己的分内工作，但是却只有少数人能够迅速得到提升，因为他们懂得区分真忙与假忙，更懂得高效达成自己的目标。看完这个视频，愿你我从今天起做个对自己时间心里有数的人。关注我，我是才知道，带你解锁更多金钱的真相。